大家好，我是横店战地记者兼高老师的司机吴明啊。很久我们两口子没有一起上镜了啊。今天是因为什么原因上镜呢？来补胎啊，不是来补胎啊，胎还有什么补的？换胎，来换胎。所以说那个今天去晚一点，等一下我们去今天彬彬那里啊，我们做主了。因为呢。这几天不是搞菜很热嘛，很麻烦，所以今天我们包水饺啊。等一下我们去买水饺啊，买水饺皮啊，买肉，买饺子皮啊，买多少个啊？150。哦，150个是吧？这里。买点肉，买2斤肉嘛，要多少钱？多少钱一斤？然后把它100韭菜也买，分2份去，可以吧？可以。我别不是要聊。来，给你装2份啊，2份10.9份。等那个大姐来洗。这你一个人包的？就没人帮你啊？有人会包。我靠，这水饺包了这么多，就一个人包的？真的。还有啊？真的，我老婆真的是跟着我是委屈她了啊。什么？啊？这个皮晚上可以当面条吃，还出来吧？这个皮不要吃了，晚上可以当面条吃。知道。煮了啊，还有这么多，来重新煮。一不留神，5分钟时间，这一碗吃完了，我操！重新开始啊，又装一碗。吃点吧。2个蟹，没事。装你妈个逼啊！哎呀，不要老骂人。我现在烦着呢。你快了，你也别骂。没人吃了，好不好吃啊？小伙，嫂子包的饺子好不好吃？好吃啊！好吃，小鹏好不好吃？必须好吃，我已经吃了2、3碗。好不好吃？妮妮今天生气了啊，不开心。好吃，好吃啊。